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配音演员吴涛，在亚社动画中为医生进行配音。亚社动画今天就要在腾讯视频开播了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亚社动画。除了12件古物的故事等待各位有缘人来见证，医生也在亚社里等着大家一起去吃夜宵，然后听老板讲故事。